去去奔，童话里做英雄。哦去去奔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去去奔，你牵上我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去去奔，童话里做英雄。哦去去奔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去去奔，你牵上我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小虎队主力队员严重受挫，下半场对于他们来说是严峻的考验。放马过来吧。哼，那你看好了，我就用这一球一次过解决你们吧。什么？星球陨落，零度冰城，猪猪侠。小呆呆竟然防下了这一击，别太小看我了，我只用了10%的力量都没有。猪猪侠，你不能在这里出局，用你的双手去告诉阿坚，什么才是真正的绝境球吧。大神，释放全部元灵之力！耶！哇！哈！看见了吧，猪猪侠，这就是我的力量。只要拥有这股力量，不管什么我都可以得到。阿坚，我一定要打败你，就用我的双手，在这绝境球场上。好强的元灵之力！你就尽管来试试。啊！啊！啊！接住了！什么？猪猪侠！猪猪侠竟然接住了这球！阿坚，比赛才刚开始呀！传球，狂风落叶，零度冰城，猛虎金刚掌，白费力气。什么？可恶！连续使用强力招数后的元灵尖体需要时间缓冲。阿坚，看见了吧？绝境球手和元灵的感情可以转换成强大的元灵之力，你的元灵晶体只是一件冰冷的工具。猪猪侠，我连高级元灵都用不了，你跟我说这个有什么用啊？用那招了结他。是，我是。阿坚，你想干什么？怎么回事？玲珑，灵气，怎么回事？元灵之力正在被吸走。阿武，住手！阿坚，就是这个我追求的力量。为什么只有我不能使用高级元灵？既然元灵从一开始就舍弃了我，那我也不要再相信什么元灵了。猪猪侠，我快没力气了。阿坚，你到底做了什么？我只是让元灵晶体附身到他体内而已。什么？猪猪侠，没有才能的人无论怎么努力都是没有意义的。诞生了我最强的绝境球手。怎么会变成这样？好了，阿金，了结他！巨星巨变！
放弃吧，猪猪侠。猪猪侠。没有园林之力，没有同伴的帮助，你现在不过是一只逃命的蚂蚁罢了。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阿坚他明明一直那么努力。猪猪侠。猪猪侠。我不会让你受伤的，阿武。阿坚，猪猪侠，没有才能的人，无论怎么努力都是没有意义的。你在哭吗？你怎么？为什么要这么说呢？猪猪侠，努力怎么会没有意义？你要把你所有的努力都白白的浪费了吗，阿坚？一定不会。我们两个再努力一次，阿武，我们一起去告诉他。怎么可能？竟然还有园林之力！是，阿武，我们也是这样努力过来的。我们的汗水，我们的挫折和痛楚。绝对不是毫无意义的。我们的努力全部都一定会聚变成我们成长的力量。这是终于找到你了。这股力量难道说是进化？这感觉简直跟哈莫迪一模一样呀。醒醒吧，阿坚。果然赢不了啊，猪猪侠还有阿吴，我又输了。不，我们的比赛现在才开始呢。我想赢你，猪猪侠。那就继续打下去，证明给所有人看，努力怎不会是毫无意义。你一定能遇到与你心意相通的园林的，跟等级无关，与你一同努力成长的园林。到时候我们再来打一场。绝境球是绝不会舍弃你的。比赛结束，小虎队获得恒星联赛总冠军。赢了，赢了，耶！阿武，你看看这奖杯。阿武呢？阿武？怎么了，猪猪侠？阿武好像不见了。猪猪侠，阿坚，怎么了？银虎抓走了阿武。什么？我追寻了多年的梦终于要实现了。放开阿武。我们又见面了。你要抽取阿武的园林之力吗？抽取园林之力。猪猪侠，救我。我要用他的力量来打开起源之门，并获得改变世界的力量。起源之门？完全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阿武是我的同伴，你快放了他。同伴？园林只是用来提升力量的工具，根本不能做同伴。和园林建立真挚的感情，才能真正变得强大。好，那就和我的玩具
来场游戏，看看我们谁对谁错吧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地震了吗？大家小心。那是元灵晶体。好强的元灵之力啊，看来不突破它是没办法过去的。任何东西都阻挡不了我救回阿姆。陪他们好好玩玩吧。挡住他们！元灵之力，全力爆发！太阳之子的巨力回旋，哼！你是当年的太阳之子，就是现在猪猪侠。乔贝利，该死！成功了！现在我已经没必要陪你们了。阿武，阿武，太好了，阿武。猪猪侠，快离开那里！猪猪侠，快抓紧我的手！哎，还有我，我们都要平安的离开这里。猪猪侠，你们要撑住啊！猪猪侠，菲菲，超人强。怎么会变成这样？这是哪里呀？哇，好美哦！耶耶耶耶！别害怕，别害怕，即使就要离开我的家，进不了，挡不住，好奇的心一天天发芽。别害怕，别害怕，还来不及撒娇就要长大，抬起头，迎着风。现在就出发，去去去去去去去蹦，去去去蹦，去去去去去去蹦，去去去去去蹦。别奇怪，别奇怪，时间就要这样才精彩。拥有过，失去过，就会懂得什么才是爱。别奇怪，别奇怪，不要在意过去，担心未来。这一刻，我就是。不一样的存在，噔噔噔噔啦耶！我要一天活出一个样，别像我太疯狂，每年都有新希望，祝你猪年吉祥。祝你猪年吉祥。